Hello，大家好，欢迎来到剪辑人生放台，我是张小鱼。现在我们就继续来玩这个刺客教条黑棋。在想我什么时候要开始玩那个 Steam 夏日特卖的游戏？我是等到救世主之术玩腻了以后再开始呢，还是我现在先玩，等救世主之术开？目前还没有确定。过来呀，过来呀。谁才是带钥匙的人呢？我觉得我的吹剑好像不够了，先做个几把吹剑吧。而且大概也要去宰一些动物。补充一下材料，把骨头用完了，就做不了推荐了。剩下13根骨头。只要对着家伙下手，那太远。哦吼，好凶啊！靠近一点，看能不能戳到上面的一只。可以 You're in my sight, sweetheart. Ready to take the shot. 为什么他的狂暴状态又满了？这是怎么回事？这是怎么回事？为什么突然就注意到我了？我戳上面那个哨兵，那个哨兵竟然一点反应都没有。再戳一次。看了一下，发现周围没有人。好吧，该出去了。
带钥匙的人，怎么处理他呢？这样，哇塞！想找家伙就找不到。好，带钥匙的人被干掉，不见。箱子呢？没有。其实已经没有人了，根本不用破坏警钟，已经没有人了，都被我弄死了。不过警钟会响，有奖励。接下来。哇，这个岛真的很大耶，真的很大。这边有个箱，先去看看那边是什么情况。在上面呢、啊。Stop, I tell you. Keiner bleibt am Leben. 这什么情况？我都没雇佣他们，他们就来了。哦，什么鬼？发生什么事？我没有雇佣他们呀。真是一团混乱。哎呀，我的吹剑用的好快啊，不能这样子用了。居然一点反应也没有。必须去打点小动物。为什么这边会有个树？管他呢，接下来呢？兔子，哇，这块土地真的很大。猴子，先开旁边的俯瞰点吗？看来今天
能把这张图逛完就不简单了。看看啊，对，这边有个俯瞰点。好像就是这架风车。怎么着？哦，要飞降。上面就是被我们坑了的家伙，这家伙。先不理他。先接任务，爬上来那么麻烦，先接任务。Treffen wir uns doch in einem Pub. Ich kam nach Kingston, um ein Ziel zu finden.Dorfgelager haben keine Priorität. Wir könnten zusammenarbeiten, weißt du? Du willst Laurens Prinz erwischen und ich seinen Gefangenen. Wir suchen den Weisen ebenfalls, Edward. Leg dich nicht mit uns an. Möge der bessere Mann gewinnen. Wachen patrouillieren über den gesamten Besitz. Sie benutzen Glocken, um Ärger anzuzeigen. Siehst du da?Wir sollten sie unbrauchbar machen, bevor wir fortfahren. Bei so vielen Männern hier hilft uns Heimlichkeit allein nicht weiter. Also tue ich, was ich kann, um sie abzulenken. Dann hast du eine Chance, sie auszuschalten. Bereit? Du heißt nicht James, oder? Meistens nicht. Komm mit.马上就开始任务了。现在呢？在暴徒身上使用吹剑。哦。Wenn du Prinz vor mir siehst, töte ihn. Dann ist sogar etwas Geld für dich drin. Abgemacht? Ja. Verdammt, Mann! Wie kommt's, dass du eine Frau bist? Gott, Edward! Muss ich dir das erst noch erklären?惊吓。Also, ich habe einen Auftrag. Du kannst dich später lustig machen. Hast du nicht gehört, was geschehen ist? Er wurde auf dem Weg hierher von Banditen angegriffen. Bukania vermutlich. Ein dreckiges Geschäft. Mein Gott, ist er wohl auf? Ist entkommen, habe ich gehört. Prinz ist auch nicht sehr erfreut. Da ist Joba.俩攻了。哦，你炸飞！My word, I'm no part of it. Don't mind me. Damn my cursed luck! I must flee. Alarm! Help me, damn it! What? Where did he go from here?Shake, I score!增援正在赶来。I'll have your scalp! 啊，好痛啊！
对，弄死你旁边的家伙。上面那个俩弓的警卫真是太可怕了。啊，人呢？淹死了。这样吧，昏迷在水里淹死。那再来一次。警钟那里去，这样比较快。啊，这家伙只是睡着了吗？Schätze, ich hätte sie mit nach Hause nehmen können, wäre ich nicht so dumm gewesen.Wir haben gestritten und ich sagte was Ungehöriges über den Papst. Ja, von ihr wusste ich es. Nur vom Papst leider nicht. Oh, 在枪手身上使用昏迷吹剑，搞半天是有对象选择的。枪手是谁啊？ You, stop. 想搜刮而已。哎 ，He's trying to. Honey. 'Cause that bloody dodger gonna hide him. 完了，我的吹定跳得好快。半天我没有用。Blast the hole! He's lost us! I'll turn you off!搞半天我用什么？昏迷吹剑。不管了，先戳他。我的针不够了，我要先多做一点，针不够了。我得去打猎，我得去打猎，多做点针。看起来会不够，好麻烦啊。
看最后这几把针能不能两根，是尴尬。出的家伙好，一次出两只好，完全没有针了。就他们已经被干掉了，已经吹完好几次了好吗？与詹姆士奇德会面啊，在好远的地方哦，我看一下，我在这儿，我到这里来跟他会面。那我觉得我还是要先做一些剑出来。很久没有去打猎，所以身上的骨头不太够了。好，先做个八只，七只八只。好，七只就好了。然后呢，先想办法，先搜刮一下。Stand where you are。哇，会被发现的吧？暗摸摸的就不会发现我的吧？Sie nach ihr, sie ist verletzt. Und zwar schlimm. 一个穿成这样的人，不是挺可疑的吗？身上还带着枪，这不是挺可疑的吗？好嘞，这些容易被美色迷惑的蠢货，太蠢了！这么的智商低的，我无法直视啊。Mr. Prinz meint, ihr sollt die Augen offen halten. Er sagt, hier treiben sich ein paar Unruhestifter herum. Ich geb's weiter. 手下智商如此，我又发错针。这是一个人还是两个人啊？两个哎，两个的话弄死他。这不就是丧尸片的剧情吗？突然无预警的昏倒，醒来之后性情大变，到处杀人。为什么就不能调个吹剑给我吗？上去捡捡看有没有。这里有箱子啊，里面箱子呢？
房子呢？奇怪。啊，箱子可能在屋里啊。咔嚓！太顺手了。好像真的在屋里。那爬进去呗。喂，后面，又来谁了？你上来！刷，擦肩有人爬进来。一箭双雕，找出劳伦斯普林斯。哎呀，掉个吹箭给我吧，我比较缺这个啊。接下来应该就是灭门血案。Stand still。哎呀，你看错了，没有人。Why no you don't come back? Hey, come back! Are you furious? 谁来偷看我呀？屋顶上。哇，我在大宅里面作案。好刺激哦！屋顶上有一个，那我怎么办呢？简直四面楚歌。给他来一针。一点反应都没有。Hold mine。哎呀！旁边有梯子，我为什么要？这我怎么捡这个啊？刚刚那个上面那个我怎么捡啊？难道这个也有真的也有螺旋滑翔机的这些东西吗？不然我上去蹲着，我怎么捡？哎，还是说我从背面爬上来呢？他们可以，我就不行。上面那个我怎么捡呢？这可难倒我了。拜托你倒是跳一个啊！这附近还有更高的东西吗？没有。我嘞。好嘞，那这个怎么捡？诈骗集团啊，这个
哇，真没办法捡啊。啊、嗯、好像真的没办法捡。就是你吗？Was hängst du über mir wie eine lüsterne Krähe? Willst du mich leiden sehen? 对啊，那个怎么剪啊？完全没法剪啊！Du hast selbst nicht so wenig Leid verursacht, Meister Prinz. Vergeltung, schätze ich. Ihr törichtes Lumpenpack und eure prätentiöse Philosophie. Ihr lebt in der Welt, aber ihr lenkt sie nicht. Du missverstehst mein Motiv, alter Mann. Ich bin nur auf das Geld aus. So wie ich, Junge. So wie ich. Still. Achtung, Kenway! Ich hab deinen Mann! Ich erkenne dich. Der Templer aus Havanna. Ich bin kein Templermann. Das war nur Täuschung. Wir sind hier, um dich aus der Sklaverei zu retten. Mich retten? Ich arbeite für Mr. Prinz. Dann ist er ein erbärmlicher Master. Er hatte vor, dich an die Templer zu verkaufen. Man kann auch wirklich keinem mehr trauen. 所以这家伙是那个圣者吗？不是吧？等，我才刚进来。啊！我这辈子都捡不到那个了。No one gets past. Stay with him. He can't last. I think I can. Got a shot. He's in this sight. He's dead in this sight. Ah, 旁边还有个箱子。很好，快跑！啊，等等，前面有人。旁边有牛。这个地方有点大。哇，人有点多哎。这是跑错地方了。你没有跑错地方吧？哎呦，这好像在玩。贪食蛇，哎，旁边有东西。香箭，有水耶。啊！好，躲好了。You're in my sight. 啊！好哦。Stop there. 根据我们的经验。Rouse yourselves, you dullards. 算。根据我们的经验，躲水里最安全。不是啊，他要求我要躲起来，我就配合一下，躲一下。
捡捡东西什么的。借躲一下，不太可靠。哟嘞！好，这样绝对不会有人看到我了。我还是很困扰，上面那个我要怎么拿？那个安妮姆的碎片我要怎么拿？啊，还有就是我得去打猎，但真的没有骨头，真的没有骨头做推荐了。升级，船壳装甲，精英船身什么鬼啊？先升级个迫击炮。不对，我是来干嘛的？我一开始本来是要去捡东西的，莫名其妙被卷进他们的恩怨之中。那现在我要干嘛？先去捡刚刚那个没捡的文件，这个，然后去爬这个，然后抢这个仓库，就这么干。还要打猎。先找到不知道是谁，不过剑要省着点用了。都没有。吓的东西都掉了。没事没事没事。还是没有。哎呀，怎么那么难找啊？这个大家都来找我吗？抓一只，出他。会不会在里面呢？扔进去。哎呀，找的我有点焦躁，有点烦，想把他们全做了。Hold you， 有点烦。Oh, don't lose him now. Faster, we'll not be losing him. 找了好久都没找到。太麻烦。
换个编辑去找。还是说搞不好这个仓库根本就是空的？哎，果然是空的呀，好傻，我在干嘛？哎呀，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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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呀，跟一个空仓库较什么劲儿？浪费了那么多时间，结果竟然是一个已经抢过的仓库。还是干点正事儿。然后是刚刚我没有拿到的，刚刚没有拿到的东西。水下洞窟的箱子。可是我好像注定收集不满，因为那个阿尼姆的碎片我根本没办法捡。枪，我还以为是吹剑，结果是枪。算了，殊途同归，意思是一样。一个秘密，好，现在我这边搞定了。嗯，这边有个箱子，然后这边有个暗杀契约。这里有一个拿不到的碎片，有点麻烦。拿不到的碎片是什么鬼？十二个宝箱。这附近应该有暗杀契约，在旁边。那我觉得我接下来是要去找那个刚刚开枪的那个海盗。好，就杀了他。在这，这好，先去找他。哦，前面好像，哦，看到嘞，这就好好办啦。只要让他们两个人都俩攻就好了，他们就会自相残杀。我在这边看就好了，哈哈。等等，被发现了！被发现。You think you can escape us so easy? 哦，
我可以在衣柜中找到刺客隐匿服装。刺客隐匿服装。前面有个船哥，船哥逃了。算了，逃太远了抓不到，等他回来吧。船哥的曲谱飞走啦，我在这边等他回来。但是航路人在旁边，他就补不过来。还是我先去办别的事儿。看看啊，这就是我刚刚刺杀那个奴隶商人的地方吧。看看怎么办。刚刚船哥是在这儿，觉得我还是要先在这里等，然后船哥回来的时候，我就可以立刻扑上去揍他。但他如果不回来的话，我就很傻。该不会真的有设计？哎，找到了，跑，跑！哈，操！好蠢！怎么会干这么蠢的事呢？生气！I have a shot. Fight as a team together. This is no one. You will think he's the honor.Beyond help, this one. You'll earn the gallows for your sins. Oh, yeah, Bill. Ah, 再去抓一次那个船哥，就不行，抓不到。擦下来了。好，这次有经验，不会再然后逃了。不要跑！哇嘞，又飞走了。这个曲谱在戏弄我吧，太过分了吧。这一只不就乖多了吗？看来是我捕捉的方式不正确。再蹲他一次。好，刚刚应该是离太远，所以不要跑。这次我们在这么近的距离。
他一出现，一出现我就扑上去追他。哈哈，好，然后呢？这边还有一个。滥用职权，英国队长。好，希望难走。怪嘞，碎片显示这儿，然后船哥堵在旁边的角落。这我该怎么抓他呢？先从这边上去。先从这边上去。哈哈。然后接下来就是不杀害这个美国队长，英国队长，杀害英国队长。去死吧！让你们这些坏蛋死在自己人手上！但是我拿不到这个。这里跳呢？好，然后。Stop. Come and bleed. Pork want a powder. You there? Stop. 哎，哎，怎么突然就追我了 ？Oh, don't lose him now. 突然就追我了。我要往这边跑，就是哎，发生什么事？收集跑路两不误，跑路。In my sights, clear as day. Clear in his sights. Out of the bush, you. 跑路。Right. Where's the bastard gone to?他们没有发现少一个人吗？
完全没有发现。完全没有发现啊，那我就走了。下一个船哥在那个奇怪的地方。放个地方。不要跑啊，好，船哥收集完了，接下来是什么？接下来是这个，所以往南走啊。今天都在收集东西，遥远的路程。所以呢，碎片在上面，那我要怎么上去？上不去。是前面的秘密。Get away from here, you know what? I think I'm gonna. 哈哈，被打了。稍使用烟雾弹。哎呦，好险！差一点我就死了。接下来这个，先去打个猴子。但猴子好像不太好宰。反正要想办法宰一个什么掉骨头的东西。仔细观察，附近有没有猴子？没有。没有。啊，原来过头了。哎，算了。哎，等等，这个是可以戳的吗？试试看。可是没打到。枪法不准真的太悲伤了。
怎么看这个都比猴子好抓一点。哇，这边因为没有开地图，所以看不到其他东西。旁边竟然有警卫，这样没办法呀。我还是先去先到这里来好了。那我要穿过这个庄园，断他契约。吼吼，这个不行，我喜欢简单明了的任务。这里刚好，途中要经过两个阿尼姆碎片。哎，我想到，我吹剑可以直接用买的吧？好像没有一定要我自己做吧？好像可以用买的。先看看有没有其他的刀。对嘛对嘛对嘛，可以直接买。服装的话，海盗披风我觉得还蛮好看的，但好贵哦，要花钱买这种东西吗？ I give you good day, sir.上树。怪怪的。嘿，喂，怪怪的。怪怪。They torch several acres of cane, many a pound's worth to the poor owner. 那我应该还是要想办法回去拿到那栋房子的那一个安宁的碎片。还是要想办法去拿才行，不然的话我会只缺那一个。啊！这怎么办呢？
到底该怎么拿？到底该怎么做才能够拿到那边那个呢？空的仓库。这里有没有降落伞？有降落伞的话，我就可以用降落伞，是没有。这个地方我总觉得我好像曾经杀过一轮。我确定我绝对这边我绝对杀过一轮的。去吧。哎，你被发现了。我被发现了，明明各种可怕的惨叫声，还是不听他们。我现在都被发现。哎呀，这里我来过的呀。We're not losing it. 可惜被发现。往这里，然后我再去想一下，看怎么样可以拿到。那个阿尼姆碎片，我嘞，烟雾弹有时候其实也很好用嘛。错方向，该要往南走。这什么意思？这什么意思？先去想办法拿这个，搞不好要场外求救。哇，怎么这么多人？这么多人，我该怎么混进去？只有还有一个疯子，好像不够。两个疯子。疯子不断减员。好，给我出马。快跑哦！
后面又跟了好多小弟点点。I'll make you halt, boy. Corner it. Come on, come on.烟雾弹也是很好用的东西啊，多亏有烟雾弹，可是我还是不知道该怎么拿到那个阿尼姆的碎片啊，被推逃了。把这个钟给他给剪了。Not here. Stop that blackguard! 好，先把这个钟给剪了。然后重点来了，到底该怎么剪到那个碎片？如果往后跳的方式有用。可能啊，在屋顶上往后跳个毛。这个怎么跳啊？这完全没有办法跳。怎么？拜托你站起来，大哥！没有办法。站起来啊，大哥！真的没办法，想看有什么办法。没有用。有没有什么动作是会让他站起来的呢？有没有什么动作会让他站起来呢？好像没有。那这个要怎么拿？这样啊！好吧，我真的可能真的要去。查看这个岛叫什么名字？金士顿。好。哦，虚浮特加空白键是定点跳。原来有这种东西，长知识了。我一直以为《刺客教条》系列没有定点跳。Shift 加空白键。喂，还是没有反应。这次没有骗我吗？还是说？还是说我的 shift 改过了，忘了啊，我的定点跳改过了。好，来解决一个问题。接下来就是这边这个，那我要先逃出去。今天最大的收获就是我知道了原来定点跳。没有定点跳这种东西。
Uh-oh. Stop, I want to talk to you. Ah. Meet her. Then, huh? 目前肉眼能见的地方就只有任务地点有一个暗杀契约了。Verloren, was? Ei, Roberts ist ein Teufel mit sehr fragwürdigen Umgangsformen. Dann habe ich heute zwei Männer verloren. Also, wie heißt du wirklich, Mädchen? Mary Reed, für meine Mom. Und auch für meine Freunde. Aber kein Wort zu irgendjemand. Sonst entmanne ich dich auch. Schon lang schon her.在枪手身上用吗？而且这个地图还有很多东西没有开吧？哦，在这里啊！哦，原来是在这。所以先去捡一下契约。暗杀法官可以啊，恐龙法官。果然在对面。那我要怎么过去？我不能游的过去吧？我可以搭船过去吧？完全不知道现在在哪。不管他，搭船到对面去。哎，酒馆。欠揍吗你？绝对不是普通的痛的、是扭断脖子的那种痛的、Dear Lord, long dead too. 好了，我们以后照着放亮点，看到我就闪晕去。然后再把剑，把这个吹剑埋满。烟幕弹倒是还好。My thanks. Arrivederci.
Hello. 因为是晚上的关系啊。Hello, hello. 不是，是因为现在是晚上。航向大海。欸，我要去对面杀法官的耶，为什么？等一下，我在最致命的刺客中的排名是7173。Hello, hello. 我要到对面去的。哎，这样不行啊，那我得回去啊。哇，那不能坐船，我只能靠自己用油的哦，会不会太可怜啊？不能坐船，我要游到对面去啊。怎么会这么可怜呢？怎么会这么可怜？他是认真的吗？这个游戏系统。好可怜哦，天哪。永渡日月潭了，这个。而且他还没有自动游泳，还要一直这样按着。游过去都9:30了，该死的法官！不过如果真的很黑的话，倒是可以把亮度调亮一点。不过平常白天不会那么黑。它大概是剧情需要，所以现在是夜晚。夜晚星星比较亮啊。它还挺贴心，这个星星还有不同颜色，至少让我们一边游泳可以一边看星星。啊，历经千辛万苦，我们终于游到了。现在我们来暗杀那个。我就轻轻碰了他一下就死掉了，你就碰了他一下他就死掉了，这是碰瓷吧？我觉得这是碰瓷，怎么可能我就摸了他一下就死掉了。哈哈，上不去。Bloody! Time to get back to Mumsy. Bloody! 先去开一下，开一下点。那前面就是最后一个观察点。哦，
哦，好大的一栋房子，很可疑哦。跑不上去，跑不上去，爬不上去，这只能走正门了吗？上，我又推倒，被推倒，杀呀！哇，我觉得我真的要一路杀进去。等等，地上有炸弹。又炸弹。好吧，为了我们的阿尼姆斯挑战。嗯，开门啊，这是什么地方？我只是想进来捡个宝箱而已，怎么好像跑到另外一个世界？是哪里出了问题？他放炸弹给他也炸了。对啊，我是要来拿箱子，这样我怎么拿箱子呢？完全状况外了。应该被发现。被发现就没办法。太可怕了，我要怎么出去？太可怕了，我要怎么出去？等等，这该不是我刚刚开的进来的门吧？不是，但我要拿的手稿怎么办？怎么办？你是弄他们三只。哇嘞，你不要过来啊。 In my sight, here is day.
now. Here, look. Attack from behind. I've got a deadline on him. 天啦，怎么搞到最后又是我打？又是我开无双，我真的就只是进来捡东西的呀，完全无意造成这么大的骚动，这么大的恐慌，这么大的混乱。就好好的让我去开那个观察点吧。好，现在要怎么上去呢？Right round here, he could. Wouldn't surprise me. Ah! Damn it all! Lost the master. Oh! Turn off! Bring it to them! I don't want to know how. 不能让你求救。这里有个人。现在呢？好吧，这个同步完以后就休息。明天再把这个岛清掉。然后就做任务，今天一整天时间都花在清理这个岛了，结果还没清完，太可怕了。好了，先这样，那一样10点开斗争特工，谢谢大家，待会见，拜拜。